大家好，我是外行员。这期海藏专题的话题是传奇海贼。好了，废话不多说，我们进入正题。来自洛克斯的3位传奇海贼：银斧王直和约翰船长。在史诗级别壮阔的漫画957话中，我们仅得知曾经统治世界的洛克斯海贼团，继洛克斯、白胡子、凯多、大妈、金狮子之后，传奇海贼的名单还是没有在战国口中中断。他们就是都曾威震世界的来自洛克斯的大海贼银斧王直和约翰船长。我们先从名字中带有武器斧头的银斧来说起。从目前的海藏剧情来看，在民族海中带有斧头的人物，最著名的也就只有曾因为卡普睡着而当面砍伤卡普，从卡普手中逃走的原海军上校扶手蒙卡。而除了蒙卡的这条线索之外，另外一条线索可能就是《伊索寓言》中金斧头和银斧头的这个故事了。如果如我们所胡扯，古田组是按照这个故事为原型而设定银斧这个人物，那也许在未来我们就能看到，在银斧和金狮子之外，绰号为金斧的人物。接下来就是海贼王直，这可能就是自女儿国以及罪恶时代的阿普之后，古田又一次将中国元素加入到海贼王的剧情之中。而不是意外，王直的原型人物可能就是在明朝时期的著名海贼王直。他曾召集日本浪人组成强大的走私团队，自称辉王，实力名声曾一度非常强大，但在后来还是被朝廷招安设县，抓捕后处死。而由于王直就是火枪传入日本的关键历史人物，因此在日本长崎县还树立着一座王直的铜像。从这些方面来说，海中的传奇海贼王直可能就也会是一个走私军火的大海贼。最后我们就来到威名最早被我们知道的约翰船长。则在10年前《魔鬼3分身篇》的剧情中，约翰船长就已经出现在现在已故的阿布萨罗姆的僵尸军团中。而关于这位传奇海贼，我们已经在51期海藏专题，也就是约翰船长和基德船长，以及52期海藏专题约翰宝藏非常充分的胡扯讨论了一番。简单来说，以原型人物为线索，约翰船长可能就是罪恶时代基德的父亲，而约翰宝藏这个8级大神疯狂追求的宝藏标记，更是悄无声息的出现在路飞左臂长达40集动画之久。从某种层面来说，在海藏剧场版2019的夺宝大战之后，约翰宝藏可能就成为在最终宝藏之前的又一场宝藏争夺预演。以尾田铺陈约翰宝藏长达10年以上的情况来说，约翰宝藏的争夺也完全已经足够撑起一部海藏剧场版的动画。而从目前的情况来看，这个约翰船长曾想独吞但因此被部下杀死的约翰宝藏之中，除了可能就会和大秘宝有关之外，也就有可能还隐藏着曾经的世界之王洛克斯的秘密。好了，本期内容就是这么多，感谢大家的关注和支持，我是航员，海藏专题，我们下期再见。